能用鱼腥草，我绝不用头孢。鱼腥草是天然的消炎药，能清热解毒、利尿消肿。今天分享它的3种黄金用法。1. 鱼腥草15克，切块雪梨1个，煮水喝。适合肺热感冒导致嗓子红肿痛、咳嗽、咳黄痰的朋友来用。2. 鱼腥草10克，青银花10克，煮水喝。适合胃火旺导致口苦口臭、牙龈肿痛的朋友来用。3. 鱼腥草10克，车前草10克，煮水喝。适合下焦湿热导致尿频、尿急、尿不尽、尿道灼热的朋友来用。你都记住了吗？